欢迎观众朋友继续跟《婚姻新闻》来关心地方。原中央在地方热心企业的赞助之下，最近针对各种小学的学生囡仔来举办一场作文比赛，要鼓励学生囡仔多多看册甲写文章。而今年这项比赛颁奖典礼是伫原中国中的大礼堂来举行，全乡总共有76位囡仔来接受表扬。在典礼当中，公所甲校方拢真感谢企业的赞助，学生囡仔作文能力拢得到明显的提升。原中乡一间环保科技公司，在民国100年的时阵，提供400多万的经费，搁买18000多本的册，送予地方的各中小校，并且每年举办征文比赛，鼓励学生写出国图的心得。这个征文比赛是咱原中乡的创举哈，啊，旅游公司用心哈，啊，对咱啊这些学界的小朋友哈，鼓励支持哈，啊，出经费啊，回馈地方，让我们啊学界哈。小朋友啊，都可以有机会啊，表达他们的创作能力，然后帮他们啊，在学习的这方面有很大的鼓励与帮助的作用。今年这项征文比赛总共有76位学生入选，公所特别在原中国中公开颁奖表扬。因为将来联考作文的分数将提悬，所以校方人员拢真肯定这项征文比赛举办的意义。这个活动主要是增进学生的写作的能力，透过比赛呢，他可以以战养战来磨练他的作文能力，这个对于现在所有的小朋友都是非常好的，除了增进他的思维，然后在他的升学方面未来他的作文是要单独计科的，所以我很感谢园长乡配合日友公司来办这个活动来增进小朋友的作文的能力。这次入选的优秀学生，大家也拢认为这项征文比赛对因的作文能力有真大的帮助。就是其实经由这一些的得奖，然后会给自己比较大的信心，然后在之后就是对作文的路上也会比较有帮助这样子。然后很感谢日友公司，让我们有作文比赛的机会。有感谢乡公所跟日友公司举办这个活动。然后就是得到第一名，让我感到很高兴。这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鼓励，就以后在写作上面，就是也会更加的努力。赞助这项征文比赛，环保公司要创办一本头脑了文学志，每年拢会将得奖的作品编辑成册，鼓励地方孩童多多阅读、甲写文章。记者余炳伟采访报道。